姐妹们，我们今天来洗下洗衣机，主要是这个洗衣机哈，天天都要洗衣服，定期不洗，里面真的脏腾。我们那个有段时间没洗哦，你看好脏。哎呀，你看在里面。今天我们用这款水卫士的洗衣机槽清洁剂，它能达到99.9%的除菌率，100%的除螨率，而且还能除异味。我们太久没洗了，今天大概用个3包哈，先倒到洗衣机里面就可以。然后可以放一件你们平时不要的衣服或者毛巾，放到里面喝到洗，水位调到最高哈，就可以洗了。看，刚刚把水放好，有些渣渣都出来了，但是现在水还比较清凉。待会我们来看洗完之后的水的颜色。马上洗完要放水了，待会给你们看下水脏不脏。看，这些都是洗完之后的脏东西，你看好漏，全部都铺起来了。漂浮在表面。如果你们洗衣机很脏的话，太久没洗的那种，你可以加入这个粉粉之后，再倒入卤熟的热水，泡2到3个小时再来洗。如果你从来没有清理过洗衣机，初次使用的话，我建议你用3包，可以先拍一单9.9块3包来试一下。但如果你比如说10天半个月都用到的，你就可以用1包就可以了。19.9块的话是7包更划算。如果你不会，这后面都有说明，它是适合于所有的洗衣机都可以了哈。链接放在下方小黄车了哈。